完事你知道我姐夫，你知道，燕儿他直接跟我想这办法，我说这办法行，你知道吗？他说这玩意儿咋整的？我说这玩意儿还用整啊？我说你知道我第一下我就想起来你了。他说我给我姐夫打电话，我说他问我你干啥？我说我找人。家里就人多，怎么整？这不是啥活儿。啊，不给要，不要，人家带嘎齐点的，这后边手就好看了。那刀子就5块钱买的，你道这玩意儿就你。他买一刀就告诉人，我就嘎2下，人家就给他按嘎2下拿的刀。5块钱一个玻璃刀。行，这咱俩不占地儿啊，挺好。要不然我戳哪你说还害怕倒。这雪呢，败雪，门都开不开了。看咱家现在的状态，这屋里要改造一下小屋，打一个榻榻米的炕，再给我这打个书架，多干点活，赶紧的往出推呀！这一天，我想把你也换了。你赶紧换吧，都排队呢。把你累了。哎呀，我有点太高看我自己。打把手，往这推点那边。我不得录你吗？不得给你录帅点吗？不需要帅。你得出来，这不出溜啊！扯那边。卡，我跟拖鞋拿过来。你卡糊的。一天跟你俩一天的，哎呦我的妈呀！带一个大的，带一个大小孩，还得带一个小小孩，就这出。这床垫子记没记着？怎么回事？屋里连个床没有，给我买个床垫子让我搁那睡。没让你睡地下就不错了。你说他买啊，先买个床垫子，后买个床，买个1.8米的床垫子，买个2米的床，我还得自己做一个，把那床头怼上。跟他俩，看那小床底下都有啥？有一个我儿的小床。这是我儿子小时候的彩泥，我还都给留着呢，有点落灰了，这都给他留着吧先。等会儿啊，我儿子小时候捏的彩泥，自己捏的，我给他留着呢。举着，我直接我就拿下来，我举着干什么？照片我儿的小床，这么帅气，像他爸一样。我这小孩多胖啊，肉嘟嘟的。你慢点儿啊！你这大皮疙瘩，哎呦我的妈！这个就是我儿的小床，我得给我小弟留着。咱家这个床，这里面啊太埋汰了，这就往下一个一个往下裁吧。电钻拿上来吧。拿电钻吗？看看谁来了？啊？谁呀？我录视频呢吗？哎，啊？刚才这回家你这两个就没劲了。我回家就一块板一块板装吧。这现在都挺有劲儿。我这个还行啊。一个床垫子下去了，这一块大板子。刷刷。哎呦！走吧。我那风筝拿一小摞。这小摞更沉呐。
啊，拿不起来。你这熊你俩大舅哥一人拿块大板子，完了你拿一小摞。大舅哥也不得熊吗？这就是我的大把手，1.2米，我1.6米啊。 1.9米，1.9米，1.2米，700，700是350，350再往下，就算20呗，370呗。哎不，我这一人又拿回去不？哪个？不用，我不往里边装，我就直接搁这装。条买没？啊？条啊？没买呀。我哪行嘞？你转吧没事。我也不爱用条子。1.9米大不能好看。我那天说你姐，我说你就搁家拧吧上得了。那我得拧偏了。那玩意儿嘛，这玩意儿差2毛就不好使啊。我有的干1天活了，还来特意给我安个把手。行，320，500一边。这个把手跟人家衣服的那个一样。这把手吧，之前我买的这么大的，但是压上太小了，1.9米的门儿，按一个这么大点把手有点太小了。不对，当时买的是比这个有这个2个这么大呀，那有点小，我嫌小，我就买2个长的，1.2米。一会儿按上看看效果。我这俩衣服一样啊，我怕这玩意儿有瑕疵。不一样，对，但是不一样也没事，这玩意儿能遮。能盖上哈。看到没？不一样。看到没？差。这就不好使呗。哎，这俩怎么还不一样呢？槽也不一样呢。果然，这中间那棱儿这平的，完了你等会儿看整宇宙。这段是啥玩意儿呢？这个不好使，这个不对劲儿。是不是我感觉这个沉？这玩意儿沉的好，轻的好。沉的它是啥呗？料厚的。你说我搁一家买的这玩意儿，还给我发的不一样，我有的多回看一眼，要么就直接就转上。里面眼儿不一样，外观看都是一边长。